从小就这样，表面上什么都不在乎，吊儿郎当的，但其实……哇，那我以后岂不是要叫你包租婆了？程小石，你朋友？正好路过而已。虽然话是这么说，但程小石这家伙其实骨子里还是有股韧劲儿的。Completely always locking away. Flash me, flash me.